去接触他讲演讲都会让我信心百倍，就看到台北很重要的一个特质跟很宝贵的这些资源。刚刚他又把这些事情网上又提出更具体的，就永春笔记在这边，然后他的整个跟福报是说四寿山的这种感觉，对我们台北生态、台北地质、台北的历史有很重要的资源，都是数一数二的世界的那种未接的那种资源，非常宝贵。那这样的宝贵，我们怎么样来让它变成更好，跟我们市民还有变成是我们很重要的那个台北资源之一，也是一个我们要努力的目标。所以今天其实就是希望大家理解这些事情，然后下午可以回馈看看怎么把这些宝贝呈现出它最珍贵的那一面。这是我们的第一场的那个简短演讲，他的时间其实有时候每次都是不够，所以我们必须要提醒他，不然他讲下去一整天都可以讲很多很多的讯息啊。那接下来其实我们要再拉近一点点哦，跟郭老师听他的演讲都是100万、200万，甚至上亿，我们拉回来一点点，就是黄云峰哦，那谈整个台北那个整个很多很多的湿地跟绿的串联对台北这个地景跟生态上面的影响，那我们就请欢迎郭哦，我热烈掌声欢迎他，欢迎郭老师。我来上台，在 OK 好，主持人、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早，在接在郭老师后面要讲实在是很吃亏的一件事情，不过还是尽量努力的跟大家做个这样的一个分享。那其实我想就接着跟郭老师提到，好像有点慢的，刚才郭老师一直强调一个重点，就是挤压。其实台北来讲的话，就是除了刚才我们讲到这地质上面的一个状况来讲的话，我们也知道我们人跟这个地方的生物来讲的话也是很挤的地方。那其实就是从这边开始我们要谈，就是说那我就在这边谈我们的一个生态。但是郭老师刚才有提到了台北有它的特殊性，好，所以在我们这个地方谈生态跟在苗栗或者南投谈不一样。但是我大家会想说，毕竟南投啦或者是苗栗啦，这些地方来讲的话开发的程度还没那么高，那是不是如果我们要讲台湾的生态来讲的话应该从这边开始谈起呢？一下我们谈到台北，我们会不会觉得是说那是只是因为我们住在台北，其实如果放到全台湾其他的地方来讲的话台北其实没什么呢？再继续谈下去，这是一张图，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好，我们台北刚才郭老师有讲到台北是很特殊的城市，在全世界首都里面来讲话很少还拥有那么多绿地的地方。那我每次讲到这点，很多人就会问我说台北绿地在哪里。大家可以看出来台北市，好，姑且当作美丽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情形来讲的话，大家可以发现我们的森林资源其实还是非常的丰富，当然也包括像四寿山啊等等一个这样的区域，这在全世界来讲的话是很特殊的。所以之前来讲的话，我有一个德国的一个学者到台湾来，到台北，请他到台北来，然后他看到一幕非常的震撼，他说你们在做什么？那我们在做一个我们例行性的一个作业，叫做树木剃头作业，因为我们树木挡到招牌啊，挡到其他地方，所以我们在帮树木在那就是剃头。他看了以后他非常震撼，他说台北这么漂亮的地方，我如果在我们德国来讲的话呢，种棵树很难，所以呢大家都怎么很珍惜。在台北你们的这植物太多了，然后树也长得很快，所以呢你们都不珍惜它，所以这是一个很大落差。所以有时候我常常感觉上就是说我们都说宝岛，但是我们常常我们自己不认为它是一个宝岛，所以我们感觉上好像是有点坐在宝岛上面的乞丐，因为我们一直都搞不清楚我们到底我们宝在哪里。
但是继续谈下去的时候，我们拉回到比较小的尺度。那我们的区域是在这个区块，对不对？是不是？这个就是101，这就是象山嘛，对不对？好，那所以大家可以看出来，哇，我们这个地方其实是真的是挤压的非常厉害的一个地方。但是在谈挤压的时候，我们就讲到象山。就是象山站这个地方，当初为了什么事情？为了台北书啊，对不对？好，所以那时候我印象里面还有一个工程师跑来跟我讲说，因为为了台北书啊的议题，所以他们要做一些变更设计。他说，我怎么会那么倒霉，怎么会碰到台北书啊？我说，不好意思哦，台北书啊名字叫台北，你认为他应该住哪里？是不是？好，但是大家可以看出来，这是当初台北书啊的一个基地。好，大家可以看出来这里有一小块，对不对？有没有？这是台北书啊的软块。好，再回到前面的这个区块是哪里？好，我们在这里，对不对？广慈，对不对？好，前一阵子大家也很多哇，在探讨广慈啊这些这样的一个议题。好，广慈，当初在做广慈的时候呢，也是后来我们去调查，就调查到猫头鹰。好，那一样，那时候有工程师就问我说，这环境很好吗？猫头鹰在这边做什么？好，这样环境会很好吗？不会很好，对不对？它只是几棵树而已，对不对？但是为什么会有猫头鹰？为什么会有猫头鹰？原因很简单，不是为什么会有猫头鹰，而是以前猫头鹰全部住在这整区都是，对不对？但是呢，结果呢，这些地方都开发掉了，所以呢，猫头鹰只能在这边苟延残喘。所以刚才郭老师提到一个，就是台北其实会有那么多丰富的物种，其实它是一个在从冰河时期过来的这个避难所，其实到现在也是一样。台北还拥有很多的绿地，它其实有很多的物种，它还是有一些撤退的空间，所以它就躲在这些边边角角。所以我常常讲说，台北市的很多边边角角的地方，虽然很接近这些都市，但是它都很多都是这个过去台北这种有古老的生物在这边最后的避难所、最后的栖地。所以在这些地方来讲的话，它有几个很特别的特色。避难所的特色跟一般其他地方特色不一样在哪？什么地方呢？在于，就是你只要给它一点，它就可以活得下去，而且可以活得很好。我们不会说一个难民营来讲的话，它要多好的生活品质，对不对？但是呢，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呢，我们只要给它一点，它其实它就可以活得下去。但是我们有时候常常没有给它那么一点点。好，那我们再下，我们再往下看。好，这就当初台北就是那个中强公园的那个所谓台北树蛙的基地。好，这条沟，那到时候我常开玩笑说，要谢谢那个当初设计不良的工程师，对不对？这个水排不出去，对不对？好，所以这边积水以后就变成台北树蛙的基地。所以相对来讲，台北树蛙它要的多不多？不多，对不对？所以我们很容易给它，只要给它一点，它其实就可以活得下去。所以呢，台北是被评为最脆弱的城市，对不对？刚才有提到，因为地质啊等等之类的一些因素啊等等之类的，也就因为它是一个最脆弱的城市，所以我们拥有最强韧的生命力。有时候常常跟一些工程师在开玩笑，我说这个台北就台湾台风多、地震多又土石流，所以台湾是最不怕全球气候变迁的地方，因为我们随时都在变迁，是不是？但相对来讲的话，是不是也有别人有看到这样的一个事情？我们最近大家常常在谈台湾的生物多样性的价值，很多东西来讲的话，我觉得谈的都不够到位。我举个例子，有个应该是德国的学者到台湾来，他说要找下一世纪因应全球气候变迁下的一个水土保持的植物。好，结果他找到，有没有找到？有，他找到一个很高兴的回去。好，因为他找到一个不怕火烧、不怕水淹，然后生长快速，不太容易把它拔了起来，然后又不用维管的一个植物，叫做五节芒，大家听过吗？好，是不是？好，所以其实我们周围很多的宝贝，但是我们自己都不是那么的珍惜。也就因为这样子，所以在这么高度挤压，又有一个
物种来讲的话，又经过很多的、很多的这种变迁，这样的灾害的这种训练之下，所以在台湾哈、哦，这个活得下去哈、哦，没有两把刷子是不行的，哦，包括物种在内。所以呢，在这些地方哈、哦，这是另外一个区块，对不对？我们刚才讲的，我们在这里嘛，对不对？这里对不对？好，这就是另外一块。所以大家可以看出来，就是说这些地方来讲的话呢，它在边边角角，离都市很近，但是呢，它其实都是变得很重要的避难所。刚才郭老师有提到，我们有个大安森林，对不对？这个地方是台北很重要的避难所，对不对？我们所谓的中研院，陈章波陈老师也在这边，202兵工厂，对不对？那202兵工厂，我们看到什么东西呢？啊，之前张小梦老师问我说，202兵工厂环境是不是很好？我说其实没有很好，它傻掉了，对不对？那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我说环境好不好，跟它重不重要是两回事。好，大家想想看。202兵工厂它为什么很重要？因为军事重地，勤务进入，好，所以人就会全部都挡在那边。但是鸟啊，对不对？白鼻星啊，穿山甲不识字，对不对？所以他们都进去了，是不是？所以在这个地方，那么小块，那么接近都市的地方，大家可以看出来有那么多的鸟类。好，这是绿袖眼，对，睡觉的时候啊，好，对不对？然后看到有各式各样的爬虫类，好，青蛙也很多，对不对？好，那蝴蝶对不对？各式各样的蝴蝶，哦，这都是在202兵工厂这边拍到的，好，所以我们这边也会有，对不对？这是它的时长，对不对？还有，我们常常说台湾是蝴蝶王国，其实哦，台湾的蜻蜓也非常非常的漂亮，而且它种类也非常的多，所以大家都可以看出来，对不对？我们有各式各样漂亮的蜻蜓，好，这都是。在这202兵工厂拍到的啊，那刚才有讲到萤火虫，是不是？好，所以我们这唯二在城市里面可以复育萤火虫，所以我们萤火虫来讲话也不只是一种，好，很特别是我们还有一些哺乳动物，有一个3分钟的影片，但是我想因为时间关系，所以也许就是看如果有时间再放。哦，这是我们在202兵工厂里面拍到有穿山甲、白鼻星，还有麝香猫，哦，对不对？我们台北还有麝香猫，各式各样的这些物种，其实在台北都还有，对不对？好，蝙蝠，现在台湾只要叫蝙蝠动物的地方都没蝙蝠了，对不对？因为蝙蝠都被赶走了，蝙蝠动物跑哪里去？哎，其实有一些我们的涵洞啊等等之类，我刚才一讲，其实在台湾做复育啊，是非常有成就感的地方。好，因为你只要给他一点，他就可以活得下去。好，好，这是麝香猫哦，刚才是有一些影片，大家可以看到有没有？都还看到这个围网是不是？然后白鼻星，对不对？还有飞鼠，好，对不对？好，穿山甲会爬树啊，各位，好，对不对？好，那为什么我们在这边保护这个生态？我常常觉得很遗憾的，就是说。我们每次常常把这两个名词给搞混，价值跟价格。好，等一下林技师应该会跟大家谈一下，其实我们保护我们的一些绿地来讲的话，其实对于防洪，对于一些降低这些就是微气候的这些调整都有很大的帮助，而这东西来讲的话，其实都应该要反馈到这个就是价值或价格上面的一个说明。但是很遗憾的就是我们一直长期来都不太重视这样的一个事情，但我想把这个东西就留给后面大家，如果有兴趣去做分享，大家只要想象一个画面，你今天如果说你在下一场雨来讲话，如果说我从这雨到树再到这些草地再流到这边的径流，搞不好雨都已经停了，在很多都会地方去塞会淹水，很多来讲话不是外面的水出跑到城市里面来，是我们这边的水出不去，也就是排水的问题。所以其实要抢到是什么？抢到时间差跟空间差。比如说，如果是这样的话，那雨下来全部都到这个水沟，然后就这样子排出去，所以当然很容易积水淹水。但是如果说你今天有一棵树，从这大家还可以想象，这水从这边到这边到这边出来，搞不好，对不对？这个我们就抢到所谓的空间差跟时间差。这刚才提到的，在德国。哦，他后来他们这个德国教授寄了这张照片回来，
他告诉我们这边写 3.5 公尺，他告诉你我们这边种树很难，所以只要超过 3.5 公尺的车不准进去，因为会影响到树木的生长。好，这是人家的态度。好，那后面来讲话，我们这边来讲，刚才有提到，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地方的一个重要性。但是要为了这些物种来讲话，还是要照顾。比如说这个地方来讲话有飞鼠，飞鼠飞得过去很好，飞不过去就被车子撞死，对不对？所以这个部分来讲话，就是说每一棵行道树，其实大家知道飞鼠其实它不是飞，它是滑翔。好，所以其实你有好的树。好，不管是它的高度或者是很好的树伞，其实大家不要只想到那个生态廊道只是在地面而已，大家觉得说啊，这里有个马路过去那怎么办，其实上面的廊道来讲话其实也很重要，对不对？是我们讲空中的走廊。好，那当然我这边只是跟大家讲到说生动物通道，因为我们怕大家把动物通道跟生态廊道混在一起谈。生态廊道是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呢，它本来它是动物在这边通行很顺畅的地方，因为一些关系来讲的话，我今天我把它怎么样，把它补回去，有点是修补这样的一个角色。动物通道来讲的话比较不一样，是它过马路的时候常常会被车子给撞死，所以呢，它比较类似像是天桥跟地下道这样的概念。好，所以它其实这两个东西要分开，像这来讲，石虎过去它会被车子撞死。所以呢，我们在这上面来讲的话，就是做一个这样的通道，让食物可以安全的走，这个叫做动物通道。但是在我们这个地方来讲的话，我们要讲的是生态廊道，是过去这个地方来讲的话，物种本来来来去去很方便的地方，但是它因为我们人为的活动，所以它很多地方都破碎掉了。所以这个地方来讲的话，我们要谈的是修补，把一些用一些绿地系统的把它补回来这样的概念。好，那我们这边，我们刚才已经有跟大家讲说，我们这个区块里面来讲的话，它很接近都市，然后它又跟周边的很多的这四兽山来讲的话，它还是连在一起，所以在这些地方来讲的话，我们就是去做一个修补这样的概念。好，这大家可以看出来，所以这些地方来讲的话呢，在这些地方，它所以这样子讲，可能有点不太不礼貌，但是这也有点时代上面的一个结果啦。好，我常常开玩笑就是说，台北重要的不是绿手指，我们常常在谈绿手指、绿手，希望这些绿带来讲的话呢，能够往这都市里面去扩充或者是联系上面。其实台北比较大的问题不是绿手指，而是灰手指。好，过去整天都是绿地，但是有一些地方你可以看出来，它是很侵入式的。所以他把这个地方的绿带来讲话把它孤立掉了。好，所以像这些地方来讲话的，他去修补它的意义来讲话是非常庞大。所以大家不要小看我们这永春坪，你可以看出来他在这个地方修补了以后，他可以把这个地方整个都串联起来。好，所以虽然一个小小的地方，虽然他目前的状况不是很好，但是相对来讲，它有两个事情跟大家讲。第一件事情来讲的话，它有避难所的这样的效益。所以我们在初步的调查，我们还是从这附近来讲的话，可以看到，有一些物种可以进去。第二个来讲的话，它种源丰富，所以当你恢复好用，它很容易就进去了，它很容易利用。好，所以它不会说因为距离种源非常的远，所以东西很难进来，或者是我要从别的地方移进来。好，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要谈的不是在谈那个天桥地下道那部分，我们要谈的是缝合的这一部分。好，所以包括水系的缝合，好，因为我们刚才讲皮菌的水系，好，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我们怎么样把它缝合，当然也包括就是森林的一个缝合，因为时间到了。好，所以呢，其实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呢，它虽然它不大，而且它的目前的状况不好，但是也就因为这样子，所以呢，我在这边做缝补，它的效益最大。也就是说，把最劣化、最关键的地方缝合起来以后，它对整个的效益来讲是最大的。好，所以我们有一些参考性的东西哈，我们希望说，可以这样子去，这是中研院也在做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串联哈，因为时间关系，我会把它跳过去。好，所以这些邻居都是以后我们应该可以看得到的。
包括水域的这一部分。那我们也很特别在这边也有发现到一些，就在这基地里面，就我们就有看到有一些特有的一些比较少见的这些红皮树里面的一些植物，还有这个很漂亮的这个兽草，但它都不在那个水泥的那个地方，它就在那个边边角角的地方，也很符合刚才提到，就是说，它其实还有很多边边角角，还有比较湿的地方，它都变了很多物种可以在那边栖息，好，这也都是我们一些接下来在这个地方营造的时候，应该它就可以进来的一些物种，这边就一些照片秀给大家看。那因为时间到了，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谢谢。空间上还有这么多动物可以进来，我就非常期待，非常开心。这是从刚刚郭老师的大的那个系统，然后到那个张波雨波，他对于整个这个市兽山的了解。其实我们也聘请他帮我们调查一下，接近我们永春里旁边的这个市兽山比较接近虎山这一块一年度的一些生态的观察、物种的观察。那为什么要做这些观察？就希望这些动物或是植物可以。为我们以后的永春里打下一些非常好的基础，也就是说我们让出来，大力工程处在台北市政府的政策之下，让这个永春里这个空间，其实在都市计划做了一个很大的变更，变更以后变成我们刚刚说的，给我们的栖地一点机会，给生态、给动物们一些机会，我们就可以看到刚非常非常漂亮跟非常珍贵的这些动植物，大概就是我们未来的任务了。这些任务很谨慎，那但是也是一步一步来做，我觉得机会很大。那但除了这一块以外，我们还是要理解说在地的一些很重要的故事是什么，所以在地的文化